我有一天会跟你一样。是暗夜操纵的木偶。想要长生不老吗？要吧。照办，试试我的含笑半步钉啦。试试我的含笑半步钉啦。我有一天会跟你一样。密探来了，让开！是你逼我的。走吧。该怎么做呢？我要开始抓人了。边个受咗伤啊？让开！想要长生不老吗？成为女王。这场女人很久很久以前，
很久很久以前，冰糕扫帚山啊，超展开。掌握着无穷的力量，去雷董，欢迎你，我要妨碍黑魔会，超展开，超展开，我们有许多秘密。不好意思，您着火了。力量在我身上流窜。我想想，想要长生不老吗？这是我的地盘。雷董，欢迎你的灵魂。
该怎么做呢？魔像是女孩子最好的朋友。多管闲事的蠢子。最后的警告，你的灵魂很久很久以前，密探来了，让开！别插我胯子了。很久很久以前，可酸，可酸，可酸！你听到狗蛋了吗？仔细听。可酸。私心我在含笑半步天。超展开！可酸，可酸，可酸！超展开！多管闲事的蠢子！
威啊！超展开！神在呼唤。玩得不错。曹总的木偶，让开！快逃啊！你好。受咗伤啊！苹果放在头上。哎，接住！即刻搞定。受咗伤啊！即刻搞掂。搞定！多管闲事的
明暗也。帕雷，可别丢钱。哦，够难缠了。想要长生不老吗？卖惨我跨起来了，纵然圣光暗淡，我等依然奋战。卖惨我跨起来了。可别丢钱，够难缠了。很久以前，你只是暗影操纵的木偶。纵然圣光暗淡，我等依然奋战。做着梦，而世界为之颤抖。把这个苹果放在头上。玩得不错，哎呦喂，啊，
想要长生不老吗？你的魔法无法拯救你。我想想，你逼我噶，抽着开。